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大家好，我是郑英杰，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台北股市现货以及三月期指今天出现一个开高走低的盘势，中场现货只有小涨17点，而三月期指呢则是小涨了8点。我们先来回顾一下整个三月期指今天的当冲走势图。今天整个三月期指呢其实行情很大，我们先来看一下区间，区间高达141点，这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大行情，也是最近这几个月以来哦行情最大的一天，141点。那么其中我们来看到最高价9784，在9:11的时候出现，最低价咧在9643，在12:17出现。那么我相信今天这个行情啊肯定跌破了很多投资朋友的眼镜。为什么？今天节目一开始我就来问全国的投资朋友，你今天有操作台指期货当中的投资朋友，来，我问你一个问题。昨天美国大涨了303点，我请问你今天怎么做？昨天美国大涨了303点，这个涨幅非常的大，欧洲股市也大涨，美国股市也大涨，我请问全国的投资朋友，你今天怎么操作台指期当中？我相信所有的投资朋友的脑袋中啊一股脑只想做多，特别是在早盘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早盘，一开盘开在8:45嘛，对不对？拉近这里横盘整理了半个小时哦，这里横盘整理了将近半个小时，看起来呢好像没有什么风，看起来好像风平浪静，没有什么怎样，没有什么波动。但是过了9:15之后，突然一根急拉。我相信很多投资者在这个地方，各位应该是认定今天要上去了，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应该是会认定今天要上去了。于是很多投资朋友今天很有可能买在天花板。老实说啊，如果说今天曾老师没有这一套仙人指路智慧版的话，我是你的话，我也可能以为今天要上去了，我也有可能买在天花板，各位。但是因为我们的会员朋友好家在有了这一套软体，所以呢很多人知道要在今天的高档地区去放空。各位真的是这样吗？我经常讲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每一天期指的当冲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做得好？各位其实不是看美国股市来做台指期货，如果你是看美国股市来操作今天的台指期货的话，你恐怕会跌破眼镜之外还要赔上一大笔钱。真正期货的赢家，他每天一定是想办法在高点的地方去做放空的动作，在低点的地方想办法去做多哦，只要在高点放空，只要在低点做多，就是赢家该做的事情。那重点来了，赢家用什么方法来事先知道今天的高点跟低点，以及到底有没有真正这样的赢家可以去事先知道今天的高点跟今天的低点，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整个节目的重点。那么在今天的节目里面，如果投资朋友你今天因为做多赔大钱的话，其实这个错误你不应该发生。为什么？如果你拥有我这一套仙人指路智慧版的话，我敢讲你今天赔掉的钱根本连赔都不应该赔。为什么？我们现在给各位看一个资讯哦，当今天开盘的时候，来导播再拉近一下哦，8:45一直到这个9:15左右，在这个地方哦，9:10啦哦，到这个高点出现之前，这一段横盘整理的时候，它有将近30分钟的时间，25分钟哦，9:11到8:40有25分钟的时间。如果你拥有我的仙人指路智慧版的话，你今天绝对不可能追高。为什么？因为在8:47的时候打开我们的软体，你会发现软体今天告诉你9778是今天的压力，而且是多单该停利的一个参考点。也就是说，万一今天早上一开盘你不小心去做多的话，你有我的软体，你会知道要在9778赶快跑掉。你的多单会知道要在9778做一个停利了结的动作，会做一个赶快把多单出掉的一个动作。所以拥有仙人指路系统，你的多单第一个重点来了，今天会在9778出场，而避开了一大段下跌的风险。有多大段？来，各位我们可以看到，从这边叫9784跌到这里9643，它叫做多少？141点的一个下跌的一个风险。所以今天你只要有软体，第一个你的多单根本不应该赔钱。
而且你会出在9778，而且可以避开一大段下跌的风险。那既然这也是高点，你知道我们的软体会员今天怎么做吗？各位，接下来就是重点哦。今天啊，如果你有这套系统的话，你绝对会成为市场上的大赢家。为什么？因为在今天8:46啊，你只要拥有我的仙人指路智慧版，你打开软体，各位，你马上看到我们的系统用户讯息，今天的高点预判，参考天线转折压力位置9778上下两点，干什么？请预挂这些点位来干什么？来做空。你有没有看到是放空哦，不是做多。在8:46的时候，你有我的软体，你就会事先的去挂9778来放空。来，各位，这个9778什么时候会成交？9:11啊，一定成交嘛。因为最高是到9784嘛，今天的最高点到9784嘛。那如果你有我的系统，你今天能够在8:46的时候，各位就去事先的预挂9778做空，你觉得你今天能不能赚大钱？当然可以啊，这个9778杀下来100多点呢，各位，这100多点的财富呢，好，接着你可能会问曾老师，老师，那万一没有软体怎么办？没有软体的会员他们怎么办？以及不会使用软体的投资朋友怎么办？来，各位，如果你不会使用软体，你也不懂得怎么使用软体，你也没我的这套仙人植物智慧版的话，没关系，你可以拥有我的扣讯。我的扣讯在今天早上8:45的时候，你看一下哦，一样，我们会带你动作。这是8:45，对不对？我怎么告诉我们的会员？转折特工队收到讯息之后，事先预挂9778，定价做空。至少两口大台子，有没有很明确、很清楚吧？这是8:45的时候，我告诉我们的会员朋友，事先预挂9778，定价做空，而且要做几口，做两口大台。所以，如果能够事先预知转折点，就能成为期货市场的赢家，这是不变的定律。今天8:45，我们请会员事先预挂9778，空单进场，至少两口大台。而在9:11的时候出现9784，这100%穿价成交。所以你可以看到什么？如果你有的软体，你会在9778做空。如果你是我的转折特工队会员的话，转折，你有没有看到这两个字？转折特工队会员的话，你也一样会在9778放空。好，那空单做完了，我们都知道行情直接杀到9643。那重点来了，空单进场之后到底要在哪里停利？不要猜，对不对？我教过各位不要猜。为什么不要猜？因为这套软体它会告诉你高点转折之外，它也会帮你算出来低点转折在什么时候。8:46，既然高点它算出来了，今天的低点它到底算出来在哪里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看完之后你绝对会叹为观止。打开电脑，8:46，你看哦，这个是不是叫支撑转折？这个是不是叫空单停利参考点？它告诉我们什么？预挂做多在9652，这简直吓死人！一开盘马上就知道今天低点，今天的支撑在9652，而回顾一下今天的整个低点导播拉近，它在哪里？9643，距离我们软体算出来的点位9652差几点？只相差9点而已，所以这个9778空单一成交啊，你马上要知道停利点空在哪里，空在这里。来，导播这边拉近，8:46哦，你是我的软体会员，你是我的讯息会员，转折特工队都一样会事先去预挂9778放空，来到9:11穿价成交之后，马上你就要去看停利点。这个空单一成交啊，你马上要知道停利点怎么看，不用猜，打开软体8:46，它就会给你支撑转折。空单停利参考点叫做9652，8:46支撑9652，9778放空，来到9652，你给它出掉，这一段行情它就大跌了252点，哦，两口空单，接着9652多单进场，至少两口大台，再一段行情。各位，这个多单在买进之后，各位今天不得了了。你有我这套软体，你今天是市场上最开心的大赢家了。为什么？来，1:14哦，提醒软体会员哦，9652的支撑点多单，我们一律只操作当冲，我们完全不给他留仓。只要这一笔单他没有打到25点停损，我们一律收盘价给他出掉，明天再操作。老师，9652的支撑点多单怎么来的？来，各位，你只要我的软体，你就会在这里做多，依据在这里。8:46，你今天的空单会补在9652，而且顺便再做多上去。来到了收盘的时候，你会发现今天的收获的机会，9778放空，9652出掉，跌252点，9652做多，来到收盘9691出掉，涨78点，两段交易的机会，它叫涨跌330点，这真的惊死人。
你只做两段交易而已，而且你跟所有市场上的散户想法完全怎样相反。为什么？因为今天散户很有可能因为美国大涨，早盘的时候不小心站错边去做多，这一做多如果又不停损的话，这真的吓死人，一赔可能一口单100点，至少100点，哦，这一段行情至少100点起跳。但是如果你知道这里是高点的话，而能够在今天早上8:45就按照我们的讯息去事先预挂9778放空的话，这个就是200多点的机会。各位，200多点的机会，为什么是200多点？因为来到支撑点你才会出场。252点，支撑点做多上去78点，加起来它叫做330点。所以说赢家的秘诀我讲过很多遍，就是事先的知道转折点，没有什么 paper， 赢家的秘诀就是比别人早知道而已。比别人早知道什么？每一天他棋子当中的一个多空的一个转折点，高低的一个转折点。当然看到这330点，我们还是要做一个投资警语，来避免误导不特定人。亚洲棋王这一节要做一个严正声明，本节目内容只是一个操盘模组分析节目，我们不招揽，我们也不广告，请投资朋友自行评估判断。节目中所有的操作模组分析仅只分析指数的涨跌点数，并不是在论述操作绩效点数。期权操作报酬风险并存，无法保证确可获利，过去绩效不代表未来绩效。我再讲一遍，你想要成为赢家，你一定要知道赢家都是怎么样成为赢家的。赢家他绝对有秘诀，他不是随随便便就能成为赢家的。那到底赢家的秘诀是什么？来，我们来看一下赢家的秘诀。其实这张字卡我讲过至少超过20遍以上，买在低点空在高点，你就是赢家。那我想这个答案每一个人都知道，但是很多人却做不到。为什么？为什么你知道答案你却做不到？难在什么地方？难在说你没有方法事先，来各位这两个字，事先的知道高低点。那到底有没有事先知道高低点的方法？绝对有。各位，这叫做软体，我们的程式交易软体。来各位，我给各位看一下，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可能的话，我不可能会在电视上告诉你这些。来，你来看一下今天哦，很简单，打开我们的软体，8:46，你是不是看到这个讯息？来拉近，事先哦，各位预挂做空9778，8:46，来各位接着哦，除了这个软体之外，我有没有告诉我们的会员朋友8:45拉近转折特工队？你看到这两个字转折，转折特工队顾名思义就是在抓转折。今天收到讯息之后，事先预挂9778定价做空，而且至少做两口大台。不管是软体的证据或者是我的讯息证据，今天在8:458:46，我们的会员都有机会知道今天9778就是高点转折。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低点转折。来各位，8:46，你只要有的软体你打开它，支撑转折空单停利参考点在哪里？9652，是不是一样在8:46就知道？绝对是这样。所以说按照这个方式操作，你刚刚看到了一个结果，它叫做330点的机会，这一点都不夸大，绝对有这样的机会。你只要能够在开盘知道这两个转折点，哦，9778的转折点放空，9652的转折点做多，你绝对就能享受这样的机会，330点。所以我讲，为什么你不能成为赢家？因为你没有方法事先的知道高低点。那么假设有一种方法，我说过了，能够让你8:46知道当天的高点跟低点，而不是等收完盘才知道，你能不能成为赢家？我想这个叫废话。那么今天这么大的行情哦，我相信很多人错过了，觉得很可惜。几点行情？141点，你错过了。请你告诉我，明天你要怎么做？各位，现在你知道明天要怎么做吗？你一定知道。各位，你会告诉我明天高点你要放空，明天低点你要做多。你现在会告诉我这样，这绝对是标准答案，我不会否定你。但现在换我来问你一个问题：当明天一开盘的时候，高点到底在哪？你知道吗？低点到底在哪？你知道吗？你能知道吗？如果不能知道的话，你可能又会跟今天一样，看得到却吃不到。但是如果你愿意花一点成本，让自己拥有这一套仙人指路智慧版的话，各位，明天很有可能就跟今天一样，330点。为什么？因为明天跟今天一样，如果能够在一开盘知道这两个多空转折点的话，你明天绝对能够战胜市场，成为市场的赢家。所以该怎么做？中场的资讯看一下啊。如果你明天想赢的话，明天让我们的软体8:46来告诉你高点跟低点。留意中场资讯，我们稍作休息，大家回到节目现场，谢谢各位。
想吃泰式绿咖喱鸡吗？古盛绿咖喱新上市。亲爱的投资朋友，亲爱的投资朋友，想要迎战棋子当冲操作，你必须把棋王操盘软体带回去。棋王操盘软体，买在低点，空在高点，绝对不是白日梦。你需要更精准的操盘软体。今天开放，今天特别开放，轻松拥有价，一季只需要28800，一季只需要28800，让全国投资朋友通通轻松拥有，买在低点，空在高点，绝对不是白日梦。只要把棋王操盘软体带回去就可以了。迎战棋子刻不容缓，速拨迎战专线02-2578-3777，02-2578-3777。刺青是一件很耗时耗精神的工作，请帮我刺英雄气概。一幅精致的刺青作品，往往是数百个小时的工艺结晶。好了，你看看，呀，这是什么？英雄气概，盖在哪里？底下垃圾桶盖。你累了吗？宝利达蛮牛，精力充沛。宝利达蛮牛。棋子当冲赢家秘诀，买在当日低点，空在当日高点，你知道但你却做不到。棋王操盘软体帮助你迎战棋子关键多空转折点，8:46事先预知，买在低点，空在高点，不再是白日梦。棋王操盘软体轻松拥有价，一季28800，迎战棋子刻不容缓，是立即要做的事情。速拨迎战专线02-2578-3777，02-2578-3777。想吃泰式绿咖喱鸡吗？古盛绿咖喱新上市。棋王团队期货操作给您三大承诺：一、每日一定出手；二、市价进出一定成交；三、停损停利严守纪律。我们拥有一套快很准操盘系统，帮助投资人快速累积财富。快，多空立判机不可失；狠，顺势加码推升获益；准，停利停损确保不失。战胜期货，选就选最好的棋王团队，请拨02-2578-3777，02-2578-3777。差的葡萄糖胺，我唯一推荐过关护理霜。过关护理霜，很薄很无杠杆，小分子，好吸收。过关 O Pass。棋子当冲赢家秘诀，买在当日低点，空在当日高点，你知道但你却做不到。棋王操盘软体帮助你迎战棋子关键多空转折点，8:46事先预知，买在低点，空在高点，不再是白日梦。棋王操盼软体轻松拥有价，一季28800，迎战棋子刻不容缓，是立即要做的事情。速拨迎战专线02-2578-3777，02-2578-3777。家庭主妇手艺要好 ，HCG 厨房五宝一样都不能少，超强火力又节能，大火炒菜味道好，油烟一点都跑不掉。租家唔给阿扣扣扫哦，碗盘洗好 ，My Spa 杀菌除臭卫生好，给阿租贵哥，奶奶去洗辛苦，放轻松。早咖无 HCG， 行行拢熟悉，厨房五宝 ，HCG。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相信一件事情，所有参与期货市场的投资朋友，各位每一个人的操作都一样，一定都是有赚钱也会有赔钱的时候。那赚钱的这一件事情我们先摆在一旁，我们来了解一下，投资朋友，你在过去的经验里面，你遇到所有的赔钱的一个经验，他们发生亏损的原因到底是什么？你有没有想过？跟我们一起来想一下哦。你所有可能发生亏损的原因，其实我把它归类起来，不外有三种原因。一起来看一下，为什么会亏损？亏损的原因又是什么？只有这三种情况。第一个，会亏钱，有可能是多空双八；第二个，会亏钱，有可能是因为你追高杀低；第三个，会亏钱一定是因为你停损出场。
追高杀低，多空双八，停损出场，这绝对都是亏钱的原因。那重点来了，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各位，原因就是因为这些原因啊，都是因为进场点不对。你只要进场点不对，你就有可能多空双八；你只要进场点不对，你就有可能追高杀低；你只要进场点不对，你就会停损出场。各位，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有人会追高杀低？像今天买在高点，杀在低点，为什么会这样？老师，因为我不晓得那里是高点，所以我在高点做多，对吧？是这样吧？如果你今天能够事先知道9784就是今天的最高点，咖你怕死，你嘛不可能底下做多嘛，应该是这样讲，没错吧？如果能够事先知道的话，谁还会在高点做多？不可能嘛？那谁会在低点去杀低？因为不知道低点，所以有人会在低点去放空。所以说，如果能够事先知道的高低点，就不会犯这种错。那问题来了，到底有没有这种方法？我说有，绝对有。你去想想看，假设说有一种方法，能够让你在8:46就事先知道高点跟低点，而不是等收完盘才知道，你觉得这样的一个方法能不能提高你的胜率？我们不要说赢家啦，至少提高你的胜率吧，至少让你不要去追高，也不要去杀低吧。你看，像今天，我们举例来说，像今天这个盘啊，早盘的时候曾经呢横盘整理了20几分钟。接着一阵急拉，很多人可能在急拉的过程中认为今天要上去了，所以说今天很多人在高档地区不小心去追高了，导致于今天赔大钱。但是如果你今天拥有我们的软体的话，各位，我们不要讲说了你敢放空了，我们至少来看到这个讯息的时候，来8:46拉近，你看到这个9778，我们软体算出来这里是高点，要去预挂放空。你说老师，今天哦看到美国大涨300点，我不敢空，那至少你的多单知道要跑吧，你的多单至少不会赔钱吧。所以我说工具很重要，就是在这里，它会适时的告诉你这里是高点，要注意，要注意，要注意，你的多单就今天就不会赔大钱了。我们不要说你真的敢去放空了，你至少知道高点，你的多单至少要下车吧。你起码在话一说，你的多单至少知道今天要在9778去下车吧。那至于做不做空，各位，如果你真的敢做的话，今天就是一大段财富嘛。所以说今天的软体，我们算出来今天高点9778去放空，那你说你不会用软体，哦，你也看不懂软体怎么办？没关系，我们一样有讯息会给你。来8:45，你看到没有？转折特工队这两个字，转折特工队事先预挂9778定价做空，为什么这个点位跟这个点位一模一样？为什么？哦，我就是看两体做的嘛，你懂我意思吗？我也是看软体做的嘛，我也没有假搞，你懂我意思吗？我给会员的点位跟我们软体的点位就一样。来做空之后，来出现了9784，这一定成交。接着，如果想要知道在哪里要停利出场，空单要在哪里停利出场，也不要猜。8:46打开软体支撑转折9652。各位，我相信你有这样的一个工具啊，高点跟低点你都能抓到的话，各位，今天这个350点，它绝对不是夸大不实，它绝对是有机会做到的。问题是没有这样的一个工具，你就没有这两个点位。一个叫9778，一个叫9653，没有这两个点位，你就不可能有这个机会。有这个点位，自然就有这个机会。好，我们姑且不要说这个机会了。如果你今天有这个高点，知道这里是转折的话，你的多单至少不会死那么惨嘛。你懂我意思吗？那有这个低点的话，你说你真的想要做多，不是不能，而是要等到转折点才能做多。你至少会在这里会再做多嘛？你懂我意思吗？这样也有78点的机会嘛。所以说现在问题回来了。来，各位告诉我，明天你要怎么做？现在大家都知道，明天要在高点放空哦，明天要在低点做多。起码打给盘未开，打给弄灾，要在高点放空，要在低点做多。那问题出现了，明天一开盘的时候，各位在8:45、46的那时候，如果说你没有这套软体的话，你要怎么去知道明天的高低点？是不是要用猜的？是不是又跟今天一样？对吧？那今天你已经没赚到钱，代表你根本猜不到高低点嘛？那何不试试另外一种机会，另外一种方法，把这一套系统带回去，装在你的电脑里面，然后让明天电脑一开盘的时候来告诉你高点跟低点。所以明天要怎么赢？老话一句，你要想办法在高点放空，你要想办法在低点做多，你就能够成为赢家。但是问题来了，当明天一开盘的时候，8:46的时候，我再讲一遍，8:45一开盘的时候，你能不能像我们的客户一样，各位马上瞬间哦，瞬间就知道这两个点？像今天，
来9778，来拉近，你知道要去放空，来9652，你再一开盘就知道要去做多，你能不能在瞬间知道？如果没有这套工具的话，我认为你还是会跟今天一样，看得到吃不到。所以想要看得到吃得到，一定要有一套精准的工具来帮助你，这是一定的。要不然你明天如何战胜市场？不可能嘛，不可能又该叫你做嘛，你听我意思嘛。所以明天到底要怎么赢？让先人指路来告诉你高低点，该怎么做？留意中场资讯，明天透过先人指路，跟我们的会员朋友一样，成为市场上快乐的赢家。我们明天见，谢谢各位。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倒着喷也 OK 哦，我喷都发飙呀！由我草本驱蚊系列。亲爱的投资朋友，亲爱的投资朋友，想要迎战棋子当冲操作，你必须把棋王操盘软体带回去。棋王操盘软体买在低点，空在高点，绝对不是白日梦。你需要更精准的操盘软体。今天开放，今天特别开放，轻松拥有价，一季只需要28800，一季只需要28800，让全国投资朋友通通轻松拥有。买在低点，空在高点，绝对不是白日梦。只要把棋王操盘软体带回去就可以了。迎战棋子刻不容缓，速拨迎战专线02-2578-3777，02-2578-3777。여기서저는트레이닝을받아서많은도전을해야합니다 Go, go, go. Faster. Come on, you can do this. 무대에서기위해서 우리부모님을생각해서라도제가더노력할것입니다쉐이만요내사랑棋子当冲赢家秘诀，买在当日低点，空在当日高点，你知道但你却做不到。棋王操盘软体帮助你迎战棋子关键多空转折点，8:46事先预知，买在低点，空在高点，不再是白日梦。棋王操盘软体轻松拥有价，一季28800，迎战棋子刻不容缓，是立即要做的事情。速拨迎战专线02-2578-3777，02-2578-3777。古圣纯米林，让家厨变大厨。棋王团队期货操作给您三大承诺：一、每日一定出手；二、市价进出一定成交；三、停损停利严守纪律。我们拥有一套快很准操盘系统，帮助投资人快速累积财富。快，多空立判机不可失；狠，顺势加码推升获益；准，停利停损确保不失。战胜期货，选就选最好的棋王团队，请拨02-2578-3777，02-2578-3777。儿子爱吃肉，老公爱吃水果，婆婆爱吃菜，我用翠绿鲜带给家人满满的爱。棋子。